鲜甜鸡肉包裹香辣汤汁，配上松松软软的马铃薯，根本停不下来。首先，先烧一锅滚水，将剁好的半只鸡穿烫一下，去除杂质后备用。加马铃薯削皮，在锅中加入冰糖，将鸡肉入锅，大火炒到上色。炒到表面出现焦糖色之后呢，加入姜片、大葱、八角、干辣椒下去拌炒，加入一匙豆瓣酱，倒入酱油、蚝油，再倒入一大罐啤酒。把马铃薯、辣椒、洋葱加入炖煮，煮到熟之后，准备一大盆面，把鸡肉倒下去。爽滑香辣的鸡肉配上吸满汤汁的面条，让人食欲大增，这真算不得。